其时隔三年开唱，面对媒体提问，他透露都有关心朋友们，像是王力宏化身 Homeboy， 写着今晚每个音符所带来的恩典都是你从天上摘下来的果实。范玮琪表示，王力宏是我跟黑人没有血缘关系的家人。好姐妹小 S 也是一路相挺，花篮上写着 Dear Fan， 你的歌声是最美的，爱你的地。蔡康永则写把天使歌声再带回身边。范玮琪婉拒朋友们到场应援，而最近即将临盆的 Makio 范范坦言五六个月才得知消息，看到 Makio 自曝怀孕时抽烟很傻眼，也有告诫他三岁以前都别让小孩子闻到烟味。至于有没有遇过姐夫具俊晔，范玮琪点点头说他人真的很 nice， 对于大 S 这段再婚由衷的祝福。